好了，达标了。那这个 Power A，我觉得它的摇杆，它的震动强度强了非常非常多。我把它换成我们的原厂摇杆，它的震动好像有震动跟没震动一样。那这个 Power A 一震动，你会觉得很扎实，然后整只手都有一个很低沉、很稳的一个震动，我觉得还蛮喜欢的。那下面这个音量调整键真的是太方便了，下面这个 Power A 下面这个音量调整键真的是太方便的啦，就是你平常你要按首页，我们这个 Power A 这下面的音量调整键真的是太方便的啦，就我们平常要按。Holy fuck！